来看今天王者快报。胡哥，你在这里等什么人吗？呆子，你看，这是咱师傅转世。明天也就是金蝉登陆王者峡谷的日子了，明天和后天两天全服玩家都可以免费使用金蝉去体验这位大唐高僧。18号也开始正式售卖。从官方给出的消息里，玩法设计里介绍了金蝉慈悲为怀，从不杀生，希望到时候我在王者峡谷中度化众人的时候，也就是我金某人0-8的时候，大家可以对我多一点宽容，毕竟我从不杀生。你们听错了，我们继续。兄弟们也都看到了，最近王者荣耀和西游记的联动频繁，不知道师徒四人的最后一人沙师弟会不会出现在王者峡谷呢？甚至白龙马会不会出现？如果白龙马上线，大招会不会是像张飞一样是变身技能，直接变身小白龙，有额外的技能？大家有想法可以在评论区发出来，拜拜。纵需跨越山海，纵有千难万险，记不得。我相信。